的春天也太浪漫了吧！你知道的，我这个人不善言辞，但关于花开，我是有发言权的。营盘是一个再浪漫不过的地方了，这里的一切都跟桃花有关，桃花期、桃花档、桃花节。我喜欢穿梭在桃花盛开的乡村里、田野间，以相机为笔，山水为画，为家乡写下诗句千行，拾起散落满地的阳光三月。厚重的土地在沉寂一个冬天之后，因为怀揣泥泞，最后才有了春的模样。充满阳光的山野，所有宁静的、自然的、质朴的，对我来说都有一种魔力，就像营盘一样。